黄子佼被一名女子指控在十几年前对他性骚扰。这起案件曝光之后呢，他虽然坦诚，但是他同时也在影片当中来爆料说很多演艺圈大咖的黑料，也引发了一连串的风波。而对此呢，即将转战2024立委选举的虞美人，他就在脸书上面 po 了一篇文章，开头呢就说这个 Me Too 到底有没有尽头？他就说啊，这个 Me Too 是一个在黑夜中孤舟的灯塔。虽然说你可能觉得灯塔在明处，你在暗处，但是灯塔呢是会用尽全力来投射，让灯光扫过的地方呢可以看到是满满的孤舟。他说这个 Me Too 不是带给人绝望的，而是带来希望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有人愿意曝光这件事，愿意有勇气站出来，这些呢都是可以带给他们说，其实是有人在背后是愿意支持他们，会愿意陪伴他们的。而他说，因为你的勇气是阻止这些无辜者被邪恶者来捕获。而现在外界就认为，他说这个因为你的勇气有可能指的就是黄子佼。不过呢，他也特别提到，像这样子的 Me Too， 他还是希望最终是有尽头，不要一直延续下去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